早安呢、欸。哎、欸，我以为你会化妆哎、欸。会化。哎、欸，我就知道，我就想说你一定会化。你知道我只睡一个小时。我想也是，鱼很夸张，他半夜的时候他传了他修完的图给我。我已经修完你的，我还在休息一个人。你真的好拼哦，好夸张哦。我想说我不要带电脑出门。哦，很好，就这样子，我们出发咯。大家，我们在桃园机场咯。我跟鱼现在很早，现在才4点，我们今天要一起去日本。我们今天排队，因为我们今天搭虎航，然后虎航人超多。发疯，好，我们就 Let's go go 吧， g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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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heck in 完了。那我们现在要去那个过海关，等一下就要上飞机。耶！我要先去 Seven。扭蛋 ，I love 扭蛋，耶！吃这个。日本了，我看到这个日本的饮料，然后我又买了一个这个盐味的，这个是饭团。买一个很可爱的小便当，好可爱哦！我刚刚还是要买一个比较健康的东西，是这个沙拉，因为我想说就是还是要吃点蔬菜。那我们先来吃这个碳水。哎，我是从来没有吃过盐味的饭团。两个人终于买到了车票。哎，我跟你讲，你真的是幸好你会日文，因为这样的话我们才不会就是不知道要去哪里买。因为我们刚刚是用那个自动售票机的时候，完全不知道怎么用。那个自动售票机真的是超级难的，完全看不懂，是很怕买错。哦，对，因为它其实有很多选项，它就不知道到底要按哪一个。所以最后鱼呢，它就直接就是去找那个柜台的人，对，就直接买到了。可爱的史奴。哦，史奴，这个，但是我比较想要它哎、欸，你要扭一下吧。怎样？你是谁？跟你一样。啊，跟我一样。哎、欸，这好难开哦。超狼狈。我发现一件事情，就是大家呢，如果上了年纪之后，就不要再讨论自己的极限，把这些体力呢都留给待会要 shopping 要出去玩。所以呢，不要想就是要省这个钱，能够拿这个拿钱，很近啦，不会啦，小心。我们人家的银座，哇，这一次住的地方在银座，但是因为我们其实算是快闪，除了明天要去迪士尼之外呢，其实我前前后后在这边呢，就是可能是72小时不到，所以我们今天这一次影片呢，就是一直在 Tokyo 的快闪影片。然后呢，因为我其实对 Tokyo 没有很熟，所以呢是就是来这边就是需要就是稍微的帮助我一下，不过没有关系，因为我们现在人是坐在哪里，银座 Relief Ginza， 所以我刚刚看到非常多的东西好买可以买，而且都是一些精品的。听说呢，在日本这边的就是精品都是打超级多折。空巴哇，来，我们的鱼上现在心情如何？开心。什么意思？很开心。有，因为毕竟人家是在那个台湾，就是有去补习补日文的哦。来这边都是需要靠他的。等一下就是一定要去拍个照片，先拍照。现在日本的那个叶子已经红了，对，其实很漂亮。多红？这么红？不要紧。Really? 就是这样啦，漂亮哎 ，beautiful 吧，哦、oh, beautiful， beautiful， 那个拍照 photo。
由于我们两个太像小妹了，所以我们就是进去这种高级的百货店里面，发现就是都会有点不太好意思，很害怕进去的感觉。然后再加上因为就是他们几乎都是讲日文，导致就会觉得有点小紧张。所以我们决定待会我们就是抓小花，他如果想要进来看的话，我们就可以就是推他在前面，没错，对，然后我们在后面。现在好像是因为疫情，然后很多店你都要先预约才能进去，就不是说你想进去就进去，你要先去填一个预约时间，时间到了你才能进去。没关系，那我们就先去其他地方逛，因为我们都在银座这边，就是你知道就是信义区的概念。OK， 那我们就逛一下我们的那个日本信义区银座。真的好，不然太重。对啊，东西太多。嗯。为什么一讲我两个要喝星巴克？因为听说在日本的星巴克跟其他地方的不一样，不一样，他们有限定版。超好喝，而且还他们还有那个史努比的一些那种周边，想收集。哇，日本的太阳。你知道日本星巴克就是饮料就是很 fancy， 来喝一下这个冬季限定版的 strawberry。怎么样？你要在日本不能地板弄动，会 cracking。哎，很好喝哎，真的。它就是里面有甜甜的果酱，然后还有这个 cream 跟那个冰沙，我觉得跟台湾的那个口感蛮像的。可能你的会比较特别，我觉得，但是这个也很好喝。这他妈的米道上，我吃到火肉哎，好吃哦！这好像去，我们两杯总共1258。300多块差不多啦，跟台币差不多。嗯，一杯就100多块。怎样？我一打开长这样。请问这个 ？Oh my gosh！ How to drink？ 没关系，你就喝看呗，不要给我那种熟女喝，是怎样？它的味道有点像台湾有一种草莓巧克力，以前便利商店会卖的，我知道，10块的那个，我觉得是好喝的，就是熟悉的味道。对，那会很甜吗？还好，因为它的巧克力是苦的，所以两个综合起来，我觉得是刚好的。我觉得你的比较惊艳的，不错。有没有就像我说的那个有小时候吃的糖果？有。你说里面是有那个果酱那个吗？啊、但是综合以上，我还是爱我这一杯啦。对，我觉得它这杯比较好。刚刚买了在日本的第一个东西 ，La Label。你是买香水，然后呢，我是买一个超级，里面都很便宜，反正它是那个护唇膏。然后你知道它是多少钱吗？它买中的8000多台币，这肯定要退税。肯定要退税，是买城市限定香。是东京的香味，而且它很可爱，它刚刚还可以让你就是写上名字、嗯、然后就是标上一些可爱的小图案。对，如果你要送人也可以，对，送你喜欢的人也可以。哦，好像还不错。但是你看一下，它就没有买给启凡，是买给自己。哎，我觉得也很棒啊，很棒，一起先来一起喷。这个我想要试试看因为就是天气比较冷，所以我就很怕等一下会因为在日本一定要常补这个护唇膏，是心高这样。对，怎么样？好滋润耶！真的假的？非常500块，其实也没有到很低，可是我觉得好滋润哦，而且它很水润耶。看到？可以用看，但它没有味道。不要有味道比较好吧？那你现在嘴唇看起来超保湿耶。大家可以来买哦，就是我觉得如果你们就是觉得香水太贵的话，至少可以买一个小礼物。老板，老板，我跟你讲，你知道为什么我刚会找不到你吗？我刚才逼弯了。老板，老板，你是脚又断了，太可怕，太可怕了，太可怕了。老板，你为什么后来不决定跟他们一起去那个看鱼？我们刚刚去无印良品买了很多东西，等一下回去再跟你们开箱到底买什么。我其实买了蛮多衣服的，而且因为日币现在超级便宜的关系，所以呢，就是我整个这样子全部买起来，我还要买那个外套哦，要是15000日币，3000多而已耶。我买两件衣服，一件外套，然后还要买一些有的没的杂物，超便宜。然后鱼，我来。鱼也塞在里面了，真的。而且我跟你们讲，我之前就是自从知道说无印良品的行李箱超好推之后，我是超想买，是因为它刚上面没有那个最大 size， 不然的话我就直接买下去。它好像是26寸的吧，价格约在6000多块，我觉得很便宜耶。但是在台湾无印良品波波人家里小，那边是大爆满，等一下给大家看。OK， 那我们就等一下去逛逛一遍哦。OK， Go Go Go！ 米娜，虽然我们要去撞单一次了，因为刚刚就很想要买精品，但是就一直不敢进去，觉得说，哎、欸，
日文没有很通，就会啪啪。但是因为我们家人多，人多就直接冲进去。我们家一定要买个东西，我才要罢休。因为呢，玉山信用卡呢，它就是在这一间百货公司里面有5%，所以我们刚刚就是去三楼换了这个5%的优惠券，然后现在要下去一楼买东西。我跟你们说，这一刻我真的是一直忍住不敢买，我最后就终于买了。哇，很好看呢！30块日币，在日本买的话，我记得是便宜了大概3块左右，真的差很多。我等一下再double check。赞啊！好看好看，现在想要来投贩卖机，然后呢刚好看到了我想喝的鸡汤。OK， 好，我们干杯啊，干杯，耶，干杯。好喝吗？好喝吗？超好喝，你们要不要去买？是热的吗？它是热的，而且它是热的姜鸡汤，真的很好喝，真的很好喝，好，我觉得很夸张，就是它跟那个炖出来妈妈煮的鸡汤是一模一样的。推荐给大家，130台币，大概30几块而已，超级便宜。那这个不行，它都热一秒。它有颗粒吗？有，它有颗粒。有颗粒，鸡汤好喝。好喝。我的房间打开给你们看，长这样。各位，我们到饭店了。我们住的这个地方是宫崎银座 Stay 饭店。然后这边呢，因为它其实毕竟像是信义区，所以空间算蛮小的。给大家看一下，它就是这样子，床这个是两个人要躺，我觉得应该还 OK 啦。就如果是两个女生的话 OK， 但我觉得如果是情侣的话，会不会感觉有一点点小？可能是因为我这一次就是预约的那个房型比较小的关系，大家尽量可能选大一点会比较好。但因为本身日本的饭店就是大部分都比较小一点，所以大家就是可能稍微斟酌一下。这个门一进来之后，旁边就电视，然后这边堆满了我们的行李，几乎已经没有走到了哦。就这样，而且这一次也没有对外窗，然后给大家看一下厕所。没事没事，我给大家看厕所，简简单单啊，基基本本。哦，浴缸，它不错的地方是它有这个超洗衣机，我觉得还不错。如果对于常住的人的话，蛮方便的。冰箱很不一样了吧？我是要给他拆冰箱了。Nothing， 难怪它对面是 Lawson， 因为这边都没有东西。我们晚上要回来前，我们再去便利商店买东西。越晚天气越冷，赞。你看这个空间就是如此的狭小，但没关系啦，我闺蜜都很瘦，没差。哈哈哈哈！大家看我买无印的外套，黑色的，蛮好看的，很日本的感觉，还不错啊，耶！我想，我觉得它这个版型就是完全不是韩国的，只有日本版型才会做到这边，韩国就会这么短，要么这样，要么这很长，但是坐在这一节就是日本。哦，笑话！等一下，分手。我跟你讲，我今天本来很期待赶快跟你见到，你知道吗？我们要发现大鱼被一个小闪跳。对，而且我还想说，你怎么会答应要去看鱼？而且重点是，你超级鱼吗？因为我刚才真的真的蛮漂亮，你去了，我就觉得壮观。哦，看拍照转移太神奇。是吗？好。哎，你是见什么成田机场下对不对？我们的雨天。对啊，相差超远。我怎么会知道？我以为我们是一样的。然后想说，哎，请多少国际线会跟国际线会在哪个地方下？吓一跳。真的耶。我还在吃饭在等你。对呀、啊，没办法，我这行李车硬站半个小时，是吓一跳。第三 Lawson 吃这个鸡肉条，好吃。它上面完全没有说到底要放几秒，我就给它放10秒。OK 啦，好吃哦。指名 Lawson 这个白色的鸡肉。哦，对对对，这是新宿，耶耶。完全不一样哎、欸，新宿跟白天的银座完全不同哦，这里感觉更像年轻人来的感觉了，超赞。它人超级多的，我们现在呢就是要到那个新宿站里面去逛街，因为里面有很多衣服的感觉。对，这里比较多年轻品牌。我们逛的百货公司就是这一间鸡腿偶站，这里才是我们现在逛的地方。我们两个现在来逛街，然后逛到了一间整个很赞的店，然后是卖衣服的。然后我们就觉得这间衣服店非常的日系，感觉穿在身上整个人就会完完整整变成一个日本女孩。来到了这个新宿站楼上。
校的百货，然后我们买到了一件就是觉得超级好看的衣服，这样总计买了两件，我想这两件超有质感之外也非常的有气质，是我试过的这一件，大家有没有看到那个外面的感觉，就可以感受得到它是非常气质优雅路线，因为我就觉得我本人2023年想要走这种路线，所以我就现在就买这一类衣服。买什么？刚买了它这个是 Urban Research， 然后这饰品感觉没有到很贵，因为刚看平均就400-500块。哎，你居然买了一个这么浮夸的东西？但是你知道，因为我发现现在日本人很喜欢在就是穿那种比较紧的袖子的时候，外面很喜欢套一个这种饰品，对对对，直接靠上去。我用大包买了，因为这一间店 Double Name 这一间在3楼，然后它的衣服超级复古，就有点偏古着工业风的感觉。然后我刚刚就在里面挑了2套。都很卡哇伊，它就是有这种刺绣的这种图，然后我是买后面这一件，我就是买这一件，超级可爱，它是灰色的，然后因为它的内搭也很可爱，所以我内搭买了2件，然后另外一件呢是买我自己本人最爱的史努比，史努比就是这一件，超级可爱。然后我偷偷跟大家分享，就是今天就是我在拿那个 tax free， 就是跟他们说我想申请的时候，每个店员只要看到你是台湾人，他们都超级友善，而且他们会觉得你超级 super 可爱。然后有一些店员会说什么，他有来过台湾玩，我就觉得格外的亲切。你有买袜子？你买很多双哎、欸，而且色系很像哎、欸。有啊，但这蛮可爱的。对啊，他在这一间买的，超多袜子。这边很多袜子。他说那间叫薛夏屋。3楼，这一家在地下1楼。今年超流行这种，就是很多纽扣在袖子旁边的这种。买到了，这是在这一间百货公司里面买到的，就是最后一间店，然后回来买了，因为觉得真的是买太多。但是这间店真的超好逛的，我刚刚就是买了一件裤裙，然后另外一件是洋装，然后最后一件也是洋装，反正总之一件是短洋装，一件是长洋装，都非常的好看，但是它的价格没有到特便宜。不过我觉得在日本的话，就是如果它的汇率这样子转换下来的话，应该还是比较划算的。它里面的衣服都超有质感，我就是买了这一件里面的这一件绿色的长洋装，我觉得穿起来超级贵气。大包小包，这等一下知道搭计程车，太多了太多了。买完的两人今天的扣打全部都用完了，不要再买。压力超大，超级多人。好吃的本村炸牛排，260克，2200日币，台币平均才500，超便宜的。在台湾应该400-500，就是400的。加服务费可能就400多。对啊，这个真的是便宜啊。我的晚餐炸牛排 ，Oh my god， 还没有隔壁吃完呢。来喝个味噌汤，有肉布第二碗饭，因为我们这边还剩下几块，我觉得没有配饭比较咸。热腾腾一碗，隔壁的现在战战不足。到达了，我吃完了。我跟你们说，我每次呢，只要来日本的话呢，必吃炸牛排，然后唯一指定这一家就是本村，真的是超好吃。我记得它好几间都是在地下室，然后位置都很少，因为我过往就是来吃的时候，我都是吃小份跟中份。我今天直接当大爷，我觉得就是那个汇率，我直接给他吃大份的。我发现一件事情，会太慢吗？我建议大家吃中份就好了，因为我觉得大份吃到最后它不至于会腻，可是你会觉得你吃得很撑，那边的肉呢你只要稍微煎过一下之后，它整个肉你知道吗， Q 弹滑顺，然后超级好咬，然后不会有筋，所以我就觉得真的很赞。如果你是爱吃牛的人，你真的一定要试试看日本的正宗炸牛排，超好吃。大家，我们想说呢，在回饭店放完东西之后呢，再出来外面去买个东西。然后因为其实我们这一次就是行李箱装的东西其实真的不多，然后其中有一样东西就是我刚好又带了，就是这次很想跟大家分享的 Nitty Gritty 的软膜。
然后因为我想说今天反正我跟雨一起的话，晚上我们就是泡完澡之后就可以一起就是敷那个软膜，那超好用的，想说这次跟大家分享一下，所以我特别有带来。因为你知道在就是日本天气其实比较偏干，对，所以我觉得保湿就很重要。然后我很担心明天如果我们今天没有保养的话，我们明天皮肤可能就会比较干。你没有错，不好吧？没有错，所以我们等一下就是回去饭店之后，顺便开箱一下我们两个到底行李箱装什么东西。来逛唐吉诃德，我后来都买这样，三个乌球，一罐水，无糖红茶，没了。买完了，本来是想要买药，但是因为他的药只有早上卖，晚上通常就是他都已经拉那个白帘了，所以晚上没有办法买药，导致于我就是买了一些小废物，就是也没有买什么东西。想说那如果这样的话，我可能就是回台湾前我再去其他的药妆店买，那我们就回饭店吧。 Oh my god， 超级乱，现在整个累翻了欸。因为我们这影片还没有拍完，就是我们还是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的行李箱这一次快闪带什么东西，所以我们现在还是要来突袭行李箱。来，现在看雨的外表光鲜亮丽的妹妹到底里面放什么东西。两片衣服，欸，你有带离子夹吧？因为我没带，我就奢望你会带。我有带，我带。欸，好嘞好嘞，耶。欸，毛毛啊，这是什么？这是什么饰品啊？啊，这个是可以让你装内衣裤的。没有，我就怕买东西。袋子，对啊，没什么化妆品，这样很无聊欸，什么都没有。这样子12公斤啊，冬天的衣服啦，是我行李箱比较重，有可能。你带什么呢？我这边是我衣服，就是因为快闪嘛，所以其实带的衣服不用多，就这样就好了，超级省空间。对啊，然后因为我觉得我这几天可能月经会来，所以我就里面放着一包卫生棉，我联名的靴子。哇！但是我现在不确定会不会穿，因为我觉得在日本要走好几万步路，我觉得很累。所以不确定会不会穿毛毛、袜子、充电线、哦，然后我这一次有特别带那个软膜，因为我刚好就是有在用，所以我就觉得哎，很赞，把它带来这样子。刚好这个月开始，日本的天气就是比较干冷了，所以我想说，为了以防我们每天早上化完妆之后就是不会裂裂的，所以我就特别带了这个，因为这非常的保湿。大家，那待会呢，鱼他就要去洗澡了，然后我想说，就是我在等他的过程当中呢，就是也可以顺便来跟大家分享我这一次行李箱里头呢带的这个东西。Nitty Gritty 的软膜，那其实他们家的这个软膜呢，是我在2018年的时候，我不是有拍了一支就是我去割我眼袋手术的影片嘛，然后那一支影片呢，就是其实造成很大的回响，很多人都是因为看那一支影片才知道我的。然后那一间医美诊所，它叫 DNA， 每次去韩国，我都一定会去他们家做皮肤管理。我的人生第一支皮肤管理的影片呢，就是也是在他们家那里做的，然后就一路这样子做到现在。我觉得他们家的就是效果跟他们家的技术真的都很赞。那现在呢，就是他们家推出了这个 Nitty Gritty 的软膜，那它一共有4种不同的系列跟大家分享。我现在手上呢，就是这一次带来的这个呢是胶原蛋白系列，它其实是可以帮你就是补平一些细纹，然后调理一些纹路。我觉得针对于就是可能25岁过后的女生，我觉得还蛮适合的。然后它另外还有其他系列，其中包含维他命，它其实是可以帮你熬夜提亮的，因为很多人可能都很晚睡，隔天可能就很容易暗沉，那你就很适合用那一款维他命系列的。那另外呢是黄金软膜系列。它其实呢是可以帮你调理你肌肤的老化问题。女生就是其实上了年纪之后，很容易皮肤可能就会开始会有一些老化的状况，那它就是可以帮你控制住。那最后一款呢是镇定保湿。镇定保湿的话呢，就是顾名思义，它就是可以帮你保湿，让你可以皮肤油水平衡的软膜。那我觉得那一款的话就是大家通通适用。那我自己本身就是非常的喜欢胶原蛋白系列，所以我这一次就带来了。我待会呢就是会试用在我的脸上，然后跟你们分享到底怎么用。我觉得如果大家平常是有在做韩式的皮肤管理的话呢，应该会蛮熟悉，就是你在皮肤管理做完的最后一层，然后它不是在帮你敷上那个软膜嘛，然后就觉得很舒服，然后最后美容师就会把你这样整片这样撕开，就是这个东西。因为有些人现在就没办法出国，所以你就可以自己在家里自己做。分享完之后，如果你真的很想要的话，台湾也可以买得到。那重点是这一家韩国的代购 Nitty Gritty， 它是有取得韩国医美诊所的贩售授权书。因为毕竟像这种东西你是用在脸上的，一定会有点担心说它如果来路不明的话，那你的脸突然出现问题，那应该要怎么办？所以呢，大家完全不用担心，是有经过授权书的，所以呢，在使用上大家也可以更安心。那我现在呢，就去使用给大家看。它其实有提供给我一个这种软软的碗，然后还有这个勺子跟这个，等一下就这样子。
you know， 大家知道吧？然后呢，它这个比例呢是1:0.9，他说软磨粉对纯净水或是矿泉水，然后1:9的比例来调配。那我打开给大家看一下它里面的样子，因为你们可能很好奇，它这里面就是粉，对，但是它就是遇到水之后呢，它就会立刻变成软磨，其实是瞬间。好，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现在要搅拌它了。给大家看，它就长这样，就是变成了软膜，把它稍微搅匀，匀了之后呢，就可以开始这样均匀的涂满在你的脸上。因为我自己本身超级忙碌，所以要抽空呢在台湾做皮肤管理，其实每次都是很需要挤出时间，也没有办法每个礼拜都去做脸。特别是像是我一般在家里工作剪片的时候呢，也几乎都是一边保养皮肤，然后就是一边这样子工作，在家这样处理就会让我觉得超级方便。就算工作很忙或者是待在家里，就是也可以享受到这种韩国皮肤管理同等的待遇， CP 值超级高。那在敷完之后呢，脸也会变得很清透，很保湿，而且超级 Q 弹，实在很适合接下来的秋冬。以及针对每个人的肤况，它其实有提供不同种类的面膜，像我刚刚讲的有4种，包含了镇定保湿、胶原蛋白、维他命以及黄金软膜，大家可以针对自己的肤况去做调整。用完了，总之现在上完之后的感觉就是超级舒服。我自己个人每次在做皮肤管理，我最喜欢的阶段就是最后敷上这一层面膜，因为敷完之后哇，脸整个撕下来，你会觉得晶莹剔透之外，可吹可弹，超级滑嫩，然后会特别喜欢当时那个脸上那个触感。所以呢，我们就静待15到20分钟，待会见。各位，时间差不多，我现在把它撕下来咯，历史性的一刻。因为我觉得我自己不像美容师一样，就是可以弄得很完整，就是很平，但就是给你们看，它撕下来就这个样子，就是有点像是泥膜的感觉。就是可以变成这样子一片，给大家看一下敷完之后的脸，就是会觉得很像注入胶原蛋白的感觉，就是超级骨溜的。而且我现在还没有上任何的保养品、化妆品哦，就是除了刚才就是先上了精华液之外，没有再加任何东西，就是刚才敷完软膜之后，就是现在这个样子，有没有吹弹可破的感觉？总之我就觉得很赞，所以想要分享给大家。待会呢，我也会拿给鱼弄，那我们就等鱼试试看吧。换鱼了，哎，现在什么感觉？什么感觉？很冰凉哎，我刚刚一度要睡着，刚这样。其实感觉有一种要冰冰凉凉的，然后它感觉有点镇定肌肤，对，镇定肌肤的感觉。所以你要等个大概15到20分钟。你等下洗完澡出来，我可能就。那你要记得就是要把它撕下来。你要叫我？对，我等一下跟你讲。我刚去洗完澡了，然后也泡完澡，给大家看一下更完整的样子，超级滑嫩，超 Q， 而且现在是完全没有上任何保养品哦。哎，你是不是还没那个？忘记你，我们鱼呢现在已经敷完了，但是呢，因为爱鱼他从未曝光过他素颜，所以呢，我们就是这边呢保护他，保护他本人，我们就让他这样子讲一下他的心得。真的好笑哎、欸，不会啊，没关系。哇，哎，什么感觉？我觉得敷完很保湿，就我刚刚撕下来的时候有吓到，皮肤看起来很亮，会瞬间透亮一阶，我意外哎、欸，而且也不会就是像是一敷一般面膜敷完之后你会觉得脸黏黏的，它是很像是完整的，就是把那个水分注入到你的那个皮肤底层，而且我刚刚把那个泥膜掀起来的时候，它表层都是水，我觉得不错，赞赞 ，OK， 感谢我们鱼大家。以上呢就是我们这一次拍摄的快闪日本之，就是我们来日本到底在干嘛。总而言之呢，我觉得就是这是一个非常开心的一天，因为就是我跟鱼都超级兴奋，再度就是回来，不是首尔，再度回来东京玩，真的有一种很爽的感觉耶。我们在这次再度回来之后呢，就是明显的感受得到外国人真的比较少。就是几乎走在周围的都是日本人，就是跟以前真的差很多。毕竟鱼对日本比较熟，他刚刚有讲说他觉得歌舞伎町那边就是变得很新的感觉，但是因为我自己是没有那么熟，所以我是比较没有那么清楚，但我觉得一样是非常好玩，好玩好逛，重点是很好买。现在汇率全部给我换起来，真的来日本玩真的是超级 CP 值高到不行，希望大家会喜欢。然后如果你喜欢今天这支影片的话呢，就帮这支影片喜欢，然后记得 follow 我的 YouTube 账号 Instagram， 然后也要记得开启小铃铛。那么下次影片见喽，阿妞，拜拜。拜拜，那个拜拜的日文是さよなら さよなら，耶、yeah。